万福式 DC 水滴轮，自带抛头 DC 音效，全电镀配色的外观确实潮流。它的外观在太阳底下拿出去都刺眼。国产阿姆斯 DC 水滴轮这盖也是很容易打开，才这个价就给你配备了10颗磁力舵。握腕更是电镀工艺而成，虽然不是太合金，但是手感也是很好。侧面磁力刹车调节做的比较精细，还自带卸力报警，拿回家都不用改装，该有的它全部给你配备了。下个视频我会去野调测试它的各项性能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那。